大家好，我是老李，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下聚光灯的效果。首先，我们通过预览来看一下完成之后的效果。好，那让我们从头开始操作一遍。我们首先点击上方菜单栏中的“插入”，在“插入”中，我们选择文本框，输入我们想要的文字，选中文字。 在上方的下拉菜单中找到我们所要选择的字体，在更改字体大小中，我们可以直接输入所要的参数。在这里，我输入一百，将字体加粗，把文字调整到画面中央的位置上来。我们继续点击上方菜单栏中的“插入”，在“插入”中，我们选择“形状”，选择椭圆。 摁住键盘上的 Shift 键，同时拖动鼠标，我们画出一个正圆，圆形的大小和字体差不多大就可以。我们点选鼠标右键，在下拉的菜单中，我们选择设置形状格式。在右侧的填充中，我们选择纯色填充，将颜色改为白色。打开线条的下拉菜单，我们选择无线条。 然后我们点选画面的空白位置，用鼠标点一下。这时我们就能够看到右方出现“设置背景格式”。我们选择“纯色填充”，将它的颜色改为黑色。我们选中这个白色的圆圈，点击上方菜单栏中的“动画”。在动画的效果栏里，我们点击下拉菜单。 在这里，我们选择下面的其他动画路径。在这里，我们找到向右，点击它，按下确定。我们选中右面的圆圈，向右进行拖动，拖动到文字最后的位置上来。然后我们选择左面的圆圈，按鼠标右键调出菜单，选择置于底层。 这样，我们操作的步骤就基本上完成了。让我们来预览一下。如果感觉聚光灯运行的效果太快，我们可以调整一下它的运行时间。点击左面的圆圈，我们将上方的持续时间这里改为四秒，然后我们再预览一下效果。 这样看上去效果更自然一些。好，我是老李，非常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